今天给大家带来一台万元级别的入门跑车，国产 V6啊，整车配色为一个磨砂红黑色，非常帅、非常亮丽的一个颜色啊。整车的话400cc 双缸水冷高配配置，全新车可上牌。重点的话，售价只需要1点1个多。我们来看一下 V6的一个车头，车头的话是非常具有辨识度的地方啊，一个尖尖的 V 型脸设计啊。然后2个倒 V 型日行灯灯眉，双透镜大灯，中间一个 LED 灯组，日夜间照明效果均为白光，非常炫亮。再来看一下整车的一个配置，整车配置的话也是非常高的啊，液压倒置减震，对向四活塞卡钳，加大碟刹盘。前后轮均采用的是铝制轮毂真空胎，整车搭载的是我们的维森克400电喷发动机啊，动力够用，极速的话155加啊，采用的是全段国产天蝎排气，全车采用的是 LED 灯光源啊，17升超大油箱，续航里程的话400公里左右啊，而每公里的油耗仅需3毛左右。仪表盘的话为一个机械加分体式液晶仪表啊。最后我们废话不多说，进入一下声浪环节啊。有喜欢这款车型的朋友，点个关注吧。